男生就无法好聚好散，跟恐怖情人分手之后，竟然被掳走，那么囚禁在一处这个地方。新北新店有一位范闲向前女友追讨交往期间所支出的30万元，但是女方认为金额差距过大，她拒绝给钱，断绝了联络。没有想到此举激怒了男方，于是伙同两名朋友开车尾随在她后方，当街痛打，而且把人掳上车，带往了汽车旅馆来囚禁。所幸警方在6小时内顺利救出人，将这三名男子绳之以法。长发女子好端端走在路上，浑然不知身后尾随一辆白车。下一秒，两名男子从车里下来，对着她一阵猛打，车辆还挡在后方，堵住女子去路。其中一名共犯想将人掳走，但女子不断挣扎，遭到持武器的条纹衣男子冲上前痛扁，强压上车。但光天化日下把人掳走，附近民众全都看傻了眼。转角的地方已经有在大骂，就是屌的很难听啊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同。短短20几秒的时间就将人掳走，开错路还直接在十字路口中央八股驾车逃逸。警方获报赶抵现场，发现原来是情侣分手后为钱闹翻。陈姓范闲跟赖姓女子分手后，男方追讨交往期间所支付的费用，零零总总加起来总共30万，但女方认为没有这么多，两人就此埋下导火线。14号早上，陈姓范闲从友人口中得知前女友行踪后，伙同宋姓及郭姓男子到新店埋伏掳人，为了躲避警方查缉，甚至不断制造断点。他们掳走赖姓女子后，就开车逃往中和换车，再回到新店的汽车旅馆把人囚禁，后续又转往永和的旅社，但最后还是栽在警方手里。全案依杀人未遂、妨害自由、伤害及恐吓等罪嫌，已请台北地检署侦办。赖姓女子头部及身体多处撕裂伤，所幸警方即刻救援，让她保住小命。爱上恐怖情人，无疑将自身安危置于险地。记者洪小泉、余若维新闻报道。